长发，每天洗头的痛苦程度100%，洗完1天就出油，还有头屑的痛苦程度100%10001。我真的不想每天洗头，当个什么我都已经没那么努力了，可我的头上还是有油和很多头皮屑呀，真的没你心累谁懂？但是宝宝们，最近这个海飞丝新出的碱洗发水，它主打一个碱，只保留9种有效成分的精简配方，去屑去油100毫升下来，温和护头皮，真的不允许大家不知道它。像一般的洗发水，这个成分表就有几十种，很多都是我们根本看不懂的化学成分，反而它会刺激头皮。但是它这个碱系列对我们这种敏感头皮就非常友好，美修全绿，非常温和，少添加就少堵塞。它里面用的是 OCT 去屑配方，能够深入渗透去给我们的头皮去屑，而且添加的都是植物萃取的无硫酸盐表活。大白话的意思呢，就是洗得干净的同时，头发也不会干涩水润润的。还有一个重点就是它的洗感真的太好了，清透水感的质地，起泡速度贼快，而且泡沫很绵密。同样的用指腹去按摩头皮，这个味道真想不到它居然是椰子腥，就清新但又不甜腻，随便冲一冲就洗得干干净净，不会有残留哦。洗完之后就是明显的感觉到头发真的清爽很多，就算是后续不用护发素，洗完的头发也都是又顺又光泽。已经发现的头皮吧，就根本找不到一点头屑的踪影。就是之前懒嘛，就尝试3天不洗头，就发现头发真的是清清爽爽的，一点不油。它这个包装就是减塑，是那种软软可捏的环保材质，洗出来的时候真的能够用到一滴不剩。我这种强迫症人真的很喜欢这种，因为它这个1瓶真的不贵，性价比超高，姐妹们可以试一试。